阿浩，这是你大姐陈婉清，她是星汉集团总裁。我这大姐不愧是西城第一美女总裁，这气质和颜值秒杀一众明星啊！明明可以靠脸吃饭，却偏偏要靠脑子。这小子还挺会夸人的，我给他加个鸡腿，听听他怎么夸我。可他有脑子，不但被渣男骗财骗色，还被偷了个肾。什么？什么总裁？就家里一个公司，我帮爸代为管理。这延迟这么严重，不会是老年痴呆提前了吧？这不仅继承了这蠢爹的公司，这是连他智商也继承没有。吃菜。阿浩，这是你二姐陈月斌，她是个医生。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，我就不给你夹菜了。你以后要是有什么问题，可以随时来找我。我能有什么问题？有问题的是你。以后你这手废了，可是再也拿不起手术刀了。我去换上筷子。这筷子这么不结实吗？阿浩，这位我叫陈淼淼，摄影三姐。不知道我身份，你就不能迫害我了？三姐和我一样，都是被诬陷学术抄袭。不过我只是被开除，她被整个学术界封杀，最后连端盘子的工作都找不到，惨呐！你以后要是被欺负了，你就告诉我啊。好，谢谢三姐。不生气，不生气，气出病来无人替。他有病，治好病后我再去。阿浩，他是你。知道，我的好弟弟嘛，小雨。哥，以后我们俩还得好好相处啊。当然，大姐身边的渣男关明是你介绍的。为什么他会知道关明？二姐手受伤，再也拿不起手术刀，那场车祸也是你策划的。为什么他会知道我是外科医生？三姐关于经济学的研究报告造假，也是你诬陷的。为什么他会知道我的研究方向？是你害得陈家家破人亡。来之前我已经给你介绍过了，这一次主要是让大家认识一下。怪不得他知道那些，我还真以为他能预测未来呢。阿浩，以后遇到任何困难都可以跟我们说，我们都可以保护你。啊，没错，哥哥以后若是有什么想要的，尽管提出来，当弟弟的一定让你得到它。要不是我知道你把二姐内衣塞到我床上陷害我，我真被你感动到了。糟了，二姐有洁癖。陈浩一想的越来越没底线了，小雨怎么可能干出这种事？不过，有些东西啊，它不该碰，也不能碰。你自己说吧，去二姐的房间里拿什么了？我拿什么了？你非要我把话说得那么明白吗？他拿了什么？二姐，她拿了内衣。我根本就没去二姐房间，更没拿你所说的那个什么东西。现在二姐的内衣就在你房间，赶快让我们去送去。随意呀。你们不跟我去看看吗？哥，你现在要是害怕了，不敢让我们搜，那可晚了。搜可以，但如果搜不出来的话，若是搜不出来，我跪下认你主人。明知道二姐有洁癖，还用这种方法污蔑我，这手真是又贱又脏。他怎么知道我有洁癖？好，妈，我有洁癖这事你也告诉阿浩了？
我和你爸都还没说这事儿呢。那他是怎么知道的？还知道小雨要说他偷二姐内衣，他该不会真会预知未来吧？大姐被骗财骗色，二姐手会残废，我还会被封杀，咱们家还会破产，这些都是真的，都是小雨害的。进去看看就知道了。陈浩，你一定想不到，二姐的内衣会出现在你被子下，这是我提前放好的，这下你死定了。哥，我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如果你承认了，那我就不走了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别怪我了。怎么是这件破烂衣服？肯定在衣服下面。难不成在床底下？够了！你要闹到什么时候？爸，他不可能平白无故的把这件破烂衣服放在床上，他肯定有古怪啊！衣服皱了，放在被子底下压平，哪里奇怪了？不奇怪，不奇怪。阿浩，妈明天带你去买新衣服。是我的错，这些年让你受苦了。这房间也搜了，你该完成承诺了吧？哥，对不起，是我错怪你了。跪下。哥，这就没这个必要了吧？刚才是我看错了，这就是个误会啊。爸妈，我也只是看到哥偷偷的进入房间里，不知道把什么东西塞到了被子底下，我这不也是害怕他误入歧途吗？这一段剧情我记得。阿浩，既然这都是误会，况且你弟也是为了你好。再说，他已经跟你道歉了。是他自己说要跪的。行了，男儿膝下有黄金，怎么能说跪就跪？这里面有100万，你先拿着，就当小雨给你赔礼道歉。小雨，走。果然，他们会心疼陈宇，不让他下跪，我才是那个坏人。跪下！跪下！啊！快，坐下。哥错了。阿浩，妈向你保证，以后绝不会发生这种事情。你是我儿子，不会有人平白无故的诬陷你的。怎么回事？你们不是该给他求情，然后给我一点补偿吗？阿浩，大姐呢？第一次见你没有带什么礼物，这张卡给你，有什么想要的自己买。啊？那可是能无限透支的至尊黑卡，大姐她也就只有这一张。这是大姐一番心意，收下吧。谢谢大姐。这也行？阿浩，这是我小时候怕黑，奶奶替我求的护身符。那可是奶奶遗我，二姐戴了10几年，而且她有洁癖，平时别人靠近都不行，现在竟然拉着她的手。希望她可以保佑你。谢谢二姐。
姐这个礼物可珍贵了，这是我最好的闺蜜，是我们大学的校花，到时候介绍给你认识。谢谢三姐。好吧，我承认我忘给你准备，我下次一定给你补上。这跟我想象的不一样啊！你们不是要虐我吗？怎么都开始疼我了？你的呢？我也忘了，哥，我下次一定补给你啊，下次一定啊。小雨啊，你不是才提了辆新车吗？我这个车啊，是2手车，哥哥他一定不会喜欢的。喜欢，非常喜欢。小雨啊，改天有空，哥带你去兜风。一辆车而已，明天我和关明的计划收网，今天失去的我要100倍、1000倍的拿回来。谢谢哥。你好好休息。二姐，你看看你内衣还在不在？看来之前的都是误会。看来他真是脑子有问题，可惜了。我看你脑子才有问题，这难道不是最好的结果吗？难道你们希望阿浩的臆想都变成现实？可是，他是怎么知道我有洁癖的？或许是你之前没给他夹菜，他猜出来的。或许是吧。可今天发生这么多事儿，都能猜中，这未免也太巧了吧？哎，陈浩，你说一会儿爸妈还有姐姐们发现到这一幕，会不会把你当做变态放到治安所去？这个家里只会有一个儿子，那便是我，陈宇。现在只有这个视频还不够，本来只想捞点好处就走的，没想到这一家人对我这么好。我上辈子是个孤儿，现在竟然遇到这样一家人，投之以桃，报之以李，那我就把你们身边的毒瘤给铲除，作为回报。系统预警：明日陈婉清遭遇经济诈骗，公司即将破产。坐。昨晚一直在想大姐破产的事，都没怎么睡。珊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都是因为你，我想了一晚上，你到底有没有超能力？我没事，我很好。妈，大姐和小雨呢？你大姐刚才说今天要和关明公司签个合同，就和小雨直接去公司了。什么？这关明的公司是个空壳公司，合同是假的，这就是陈宇伙同关明给大姐下的套。又犯病了。还好老大不在，不然一大早悬崖飙升。爸，妈，我能去大姐的公司看看吗？
不，当然，我给你买了几件新衣服，你换上我们就走。好嘞。老婆，你还真相信那小子的臆想啊？先不管他的臆想是真是假，就算是假的，带他去看看，让他知道这世界上的人没他想的这么坏，也能有助于他的治疗。妈这招确实有点效果。对于被害妄想症患者，最关键的就是打破他心中的成见。不过，我总觉得这次的合同有问题。老陈，你去冠名公司看看。有这个必要吗？要不你送阿豪去公司也行。那小子牺牲太多，我还想多活2年。那我还是去冠冕的公司。哎，爸，我跟你一起。走。妈，我医院还有点事，我就先走了。哎。这一家人吃饭都这么快吗？大姐，明哥的项目就不用看得那么仔细了吧？没事，婉晴，你慢慢看。这项目挺好的，小雨，你去现场看过吗？去了，大姐你就放心吧。等等。点击下方链接观看完整版。